我的频道，我是嘉宁，我会拍有关于服装、彩妆以及空姐类的一些影片。所以如果这是你们第一次来频道的话，不要忘记订阅频道以及开启小铃铛。然后如果我们长期回来的话，欢迎回来喽！今天你可以看我又是坐在这边，所以又是带来一个 sit down video， 而且这次的 sit down video 我自己还蛮你知道兴奋的。我觉得我每一次 sit down 我都很兴奋，但这一次是真的很兴奋，因为你们可以看到主题，今天是要带来一个开箱，然后这次开箱呢是一个算是我数一数二的一个 dream bag，OK，所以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吧。So 像我刚刚讲了。这个是我数一数二的 dream bag， 然后我很幸运遇到一个非常好的 sales associate 在 Hermes。So let's start from the beginning。所以我知道我前几个影片是开箱那个 Hermes Evelyn， 然后我这个 Hermes 的 journey 算开始了一阵子。但我没有说很积极的去买东西，因为第一，有些东西我不想要花钱去买它。我是一个，我宁可慢慢选我想要的，也是我自己会使用的东西。上次的开箱 for the Evelyn actually 是我去加州买的，所以它不是跟我的OG 的 SA， 我的 OG SA 是在 Dallas， 因为毕竟我们住德州。我妹有一阵子来德州，我们就去逛街。我想说，反正她来了，我就有借口去那边逛一逛。然后我就又是遇到这个 SA， 然后我们逛了很久。这一次我们逛完的时候，我说，我觉得我跟你逛街很好我可不可以要你的名片？然后之后我就是一直跟他买了。然后他真的是一个非常人很好的一个人，因为他不会我怎么讲？他不会强迫你去买东西，而且他也不会推荐就是一些你并不会用到的。他是因为我已经跟他讲说我要什么包包，然后因为我们有聊过这个话题，所以他就是一个非常的真诚的一个人。然后之后我还有回去找他，然后我们有聊天根本就没有消费，他也不会强迫我去消费，所以我真的觉得我跟他在一起是一个非常的愉快的一个过程，所以我真的很感谢遇到他。然后真的很幸运的，不到几个月之后，我的 SA 就打电话给我了，然后我还没准备好，内心是有点这种感觉，所以我第二天就去了，然后看到这个包包，就觉得它真的太美了 ，so 我就把它 ，you know， 包回来带回家了，所以我那时候听到它就是有听到我的手机响，然后阿罗还说是我的 SA 的时候，我真的想说怎么会打给我？怎么那么快？我完全没有准备好，所以我真的是觉得很幸运遇到他，然后他真的是一个人非常好，然后会为他的 clients 着想的一个 SA。So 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今天的非常 exciting 的开箱。今天要开箱的是 Hermes， 然后今天要开箱的是我的 Hermes Lindy 26。所以这个 Lindy 我觉得超美的，但是我首先说我的梦寐以求的包包 actually 是 Mini Lindy， 但是我跟我的 SA 有讨论过，他说真的在达拉斯非常少见 Mini Lindy， 他们就很少会收到那个包包，所以要等一阵子。所以他那时候打给我的时候，他就只有跟我讲说这个包包的颜色，然后我也忘了问他说扣子什么的，想说反正明天就会去看了，所以没差。所以明天就第二天去的时候，当然。这种东西，我觉得真的是 like love at first sight， 因为他们的 quality， 他们的东西真的是，尤其自己研究很久了，所以你一旦看到实体上面的东西，你就觉得说，哇，比我想象的还美很多。So anyways， 话不多说，我们就赶快进入开箱。首先这个收据 ，and then 这是目前最大的 Hermes 的盒子，在我的 collection 里面。Just the beautiful orange box， 我觉得都会让女生你知道心跳加速，所以噔噔噔，打开来，那时候他打开的时候，我自己也都在那边发抖，也没有到发抖，太夸张了，可是真的非常开心。But yes， 现在就是。让你们享受那个感觉。我应该戴我的手套的，所以我先把盒子放旁边。
So again，它非常的，我觉得这个现在的这个防尘袋会让它看起来很大，可是它比我想象的 actually 小一些。因为那时候 again 我是想要 mini Lindy 的，所以他讲到有26的时候，我是有点想说会不会太大。尤其实体上我真没有看到这个 size 过，我只看过小的，所以那时候就有一点小犹豫。可是我觉得你真正去看的时候，你会觉得 actually 还好，没有想象的那么大。So， 第一把这个小小的，你们先 preview，and then voila， 是不是很美？ Oh my god， 超美的 ！So 今天来开箱的 ，as you can see 是我的 Hermes Lindy 26，颜色是黑色 Noir， 然后皮革是 Clemens， 然后那个扣子是银扣 ，as you can see。我一直都是一个金扣 girly，as 我上次有讲到 in my last unboxing， 但是我觉得银扣有给这个包包不同的感觉。因为我觉得它本身已经是还蛮，我不想要说 heavy， 因为毕竟它没有这个的，它比较沉重一点，因为它毕竟是黑色，所以我觉得它有银扣的时候会让这个包包年轻化一点。因为有时候金扣跟黑色会，我觉得显然太 formal。然后毕竟 Lindy 它就是一个让你可以 casual 带的包包，它就是 a really good everyday 包包。所以我那时候看到是银扣的时候，虽然让我自己有点没有小小的失落，因为我本身是比较喜欢金扣的人，可是我觉得一搭配黑色皮革，actually 是还蛮符合的，而且 again 我觉得会让这个包包看起来不同的感觉。如果你不知道的话 ，Lindy 是有本身4个 size。然后第一个最小的就是 Mini Lindy，which is 20，然后再来就是这个26，然后再大一点就变成30，然后最大的是34。然后他们的 size 是以它是下面这边的长度去做它的记录，所以这个就是26，所以代表从这边到这边就是26公分。然后我觉得这个 size again， 因为它现在目前是有装东西，所以看起来是有一点大。可是我觉得以一个每天可以带的包包，它 actually 是还蛮适合这个 size 的，因为它就是很能装东西。所以我们就也把里面的东西打开好了，这样子里面可以看到。So again， 它前面这个扣子就是有这个转转的纽扣，然后旁边这2个 strap 就是它的拉链，所以你可以把它的这个纽扣转平，然后就可以把这个拉链的 strap 拿出来，然后拉链往后拉，然后把这个防尘袋也拿掉，然后它里面就是会塞这个 packing cubes。So yes， 它就是以我自己个人来讲的话 ，obviously 我自己还没背过啦，因为我这次真的是想要等跟你们开箱，所以我自己本身如果要背的话，我可能不会把这个拉链的这些缎带放回在扣子里面，因为我觉得真的，你说你要常常进进出出包包的话，可能会有点太麻烦，所以我觉得你让它挂在旁边也是给包包不同的感觉。然后我们就有说有点像猫咪，因为它就像2个眼睛，然后这边是耳朵，所以就还蛮可爱的一个包包。But 它就是 again 走这种 slouchy 的路线，然后我觉得这个包包很特别，就是因为在目前在我觉得 market 上没有长像这样的包包。Take that back， No I take that back。最近我在看那个 Bottega 出了一个跟这个非常像的包包，所以 before Bottega 突然最近出了这个包包之外，我觉得在就是 market 上面真的没有一个长得像这样的包包，所以我觉得它非常有特色。Again，这就是它长的样子。然后，这个26，你可以看它是有这个手拿的2个handle， 也有一个这个可以肩背的。所以我觉得小小的唯一缺点是说，这个26是没有斜背的方法，所以它就是纯粹就是让你这样子肩背的。然后他们做的也很贴心，因为它下面就会有5个角角。然后我觉得他们做的贴心的的原因是因为它中间还有一个角角，就是因为他知道说这个包包可以容忍很多的东西，所以他就是想要在中间放一个角角，这样子你放的东西的话，你包包中间不会垮下来。所以我觉得他们就是想得很周到，然后真的是做得很贴心的一个包包。所以我觉得这个包包真的是一个非常美的
everyday bag. Honestly, it's just so beautiful. 而且我很喜欢是它旁边都有2个小小的口袋，可以装悠游卡，或者甚至你放在桌上，你在跟朋友吃饭的话，你可以放手机。所以我觉得它做的真的是很适合一个就是很简单的每天带出去的包包。Again， 它不用多想任何东西 ，You don't need to think about anything， 你直接拿了就走，然后就很方便。So I love it so much. OK， 所以想给你们一个 close up of again 这个 Lindy 26 again 它是颜色是 noir 配上银扣，然后So 它的背法是你可以当然这样子背，可是我觉得它最好看是这种比较 slouchy 的，然后后面就是变成这样子，然后你可以看它就是有2个手把以及这个 shoulder strap 在后面这里。So 打开包包的话，你就可以看它的空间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大。So，它里面就真的是一个黑色的无底洞 ，but 就像刚刚讲的，它旁边的里面内侧都也有一个小小的口袋，然后2边都有，所以这个方便就可以放一些发票，或者是甚至我觉得现金都可以放。外面也是一样，也有2个口袋，在各边都有一个小小的口袋。然后我觉得这个口袋就真的很方便，可以放手机啊。给你们看，像我自己本身是用 iPhone Pro 15 Pro 然后我还是有个 case 在上面的 ，but 却都还是可以放下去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口袋真的还蛮方便的。Also, the specs of 这个包包是 again 这是26，所以代表它的下面这个长度就是26公分，然后这边的长度的话，以包包的话，它是只有这个包包的话只有18公分，但如果你加上手把的话，变成29公分，然后它的宽度是13.5公分。然后里面我就觉得说，我自己本身可能会推荐要买那个 insert， 因为它毕竟空间就是一个黑色无底洞 ，and that's why 我可能会推荐放一个 insert 在里面，因为这样子你比较能就是 again 去规划说你要怎么去安排，你要怎么 pack 你的包包，这样子不但你也可以保护你的包包，因为有时候我们可能会放干洗手啊 ，which 有酒精，或者甚至是乳液、口红，任何的东西，如果说不小心的打翻啦，在包包里面的话，你不会直接受损到包包，所以这个时候我也会推荐 Twilly， 因为当然我觉得看个人啦，有时候你真的想要手拿的时候，你毕竟我觉得手把这边比较会受损，所以我会推荐买2个 Twilly， 因为again 就像我们讲了，我们都会擦乳液，本身手会出汗，还有出油，所以你一直这样摸的话，你的手把会比较容易脏掉啊，然后有时候甚至坏掉。所以你如果买 Twilly 的话，你可以绑在这边，而且我觉得好处是 Twilly 你可以买很多个啊，然后所以看你如果说想要夏天可以戴比较亮眼一点啊，或者甚至你想要走比较低调，你可以买 beige 啊，所以我觉得那就会让你的包包更有多的背法，然后我觉得给包包更有特色。But yeah, honestly， 我觉得这个包包真的太美了。OK，so 顺便给你们看我背的方式好了。So again， 我是160公分，所以第一个方法就是这样子的肩背。然后我觉得这样子肩背的时候，就跟 actually 我上次的 Chanel 22长度还蛮一样的，所以它就是很刚好。Again， 我觉得你要买菜啊什么的蹲下来都不会说掉来掉去怎样的。然后当然第2个方法就是可以手拿。然后手拿的话，你就可以把它2个遮起来，像这样子。然后手拿的时候就变得非常的可爱。我觉得 it's worth saying that 它的这个肩背的这个 strap 是没办法拿下来的。So yeah， 我觉得这个包包真的是非常的适合 everyday wear。然后无论如何是去吃饭呐、买菜呀、我觉得拿着就走就很方便。So yeah, it's just so cute. It's so cute. 而且我自己本身觉得这个 size， 当初真的觉得我会担心会有点大，因为毕竟我只看过 mini， 然后我现在什么都喜欢 mini， 除了本人太大只了。可是我觉得以我自己个人的体型啊什么的话，我觉得这个包包 actually 刚好，也不会太大，也不会太小，然后也很能装，就像刚刚给你们看的，真的是非常非常能装的一个包包，所以它真的是一个 perfect everyday bag，just so stinking cute。上班族妈妈们觉得这个包包太美了，无论如何去哪里都是很美。
所以我真的非常非常感谢我的 SA， 就是对我这么好了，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感情。然后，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因为我买包包。不但是可以买到我真的很喜欢要的东西，可是我觉得那个过程真的也是很美好的时候。你回想到这个包包的时候，你就会想说，哦，我上次买的时候是怎样怎样啊。So it's really nice, honestly. It's just a really nice environment to go into. Yeah, I love it. I love it so so much. 啊，太美了！而且我觉得黑色，虽然我刚刚前面有讲说让它看起来比较沉重一点，可是我觉得配了金扣之后，真的就觉得还好。反而因为可能它就是这种 slouchy， 然后可以折的这种感觉，我觉得 Lindy 好处就是真的 it's such a perfect everyday bag. But it is just so beautiful. 我觉得他们的 craftsmanship， 然后 just everything， 我觉得 Hermes 真的是做的真的太棒了。然后 it's just so nice， 然后 leather 又很 soft。Here is my new Lindy. It's so pretty. Alright， 所以希望你们喜欢这次的开箱。I know 我在录的过程，我自己都很没办法控制我自己的笑容，因为真的有了这个包包，我觉得太开心了。然后又是跟我一个很喜欢的 sales associate 买，我觉得 again everything just worked out so well。所以希望你们也喜欢这次的开箱，然后这次的非常美的 Lindy 26。But yeah， 希望你们喜欢这次的开箱，然后不要忘记订阅频道以及开启小铃铛。然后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不要忘记按赞哦。祝大家一个美好新的一个礼拜，下次见喽，拜。